好，大家好，欢迎回到播音区块链的频道啊。那么好久没有录这个视频了，这些撸毛的那些项目视频，我是蛮少介绍的，因为最近一直在去链上一级上面去做一些打新啊，所以就蛮少去介绍。但是今天也会分享几个，因为最近嘛一直在去做一些项目的筛选，对，所以我会想说会拿一些感想出来说，还有一些就是就这个表格嘛，也会把这个小表格给分享出来，就是现在很多项目嘛，现在很多项目都是很奇怪耶，我好像上半年都没有那么多好像要很撸的项目，就好像那些流动性大家都在撸的一些项目，就是来来去去都是那几个，然后 OK 过了换几个月之后又换一批这样子，但是来来去去好像都是五六个这样子，那现在都是真的哇超多我感觉。然后最近的话，我感觉 Q1 是一个很难过很难过的一个季度了，我感觉这个 Q1 撸毛，你看现在就是前两天好像是出了个 Wayfinder 还是 Wayfinder 就是那个 AI 的一个链上路径的一个巡查，一个 AI 助手，就那个是给了一个号多了是几千个嘛，少了一个号就是30-40U这样子，就按当时的一个币价，那个是没有抓到，当时是看到那个推特上面有一个人是叫做0x Allen 的人去三番四次去喊了他，那我那个时候看到他，他那个代币的份额好像分的好少啊，就2%这样子。然后又感觉哇，你看最近上币安的那些项目，真的都不过几千万美金，我靠！你说就没有去撸它，没想到，真的万万没想到，这个毛它一个号，我看有些人存了一个链，存个20多刀，一个磨损就0.8、0.6U 的一个磨损，就存进去取出来的，这样就是一个号的磨损。哇，那个人赚了100个号，100个号，然后呢，一个号就是几千个那种，就14多万人民币就入账了吧？哇，真的蛮羡慕的。但是你说怎么抓得住嘛？真的现在太乱了。你说那些高融资那些 MON、AD 那些什么的。现在就是人手就是脚本了，然后一些零零散散的、零零碎碎的标什么的，要认真的去看，不然一拖就是拖个可能很有可能就是拖个大半年这样子，那就是要找快的、短平快的，又毛可能一个号20来 U 这样子，然后多号嘛，所以现在项目蛮多的，所以我就是打算去分享一些我自己去在拿什么去记录这一些项目嘛，所以这个是今天想要去分享的第一个，就撸毛的一个反思。那很多东西都不记得啊，那怎么办？就用这个飞书的一个这种记录的功能，就我感觉是蛮好用的。就对于撸马来说，就什么这个项目的记录啊，什么时候上传了这个项目的那个日期啊，对吧？然后这个链接、官推链接一些比如说博主发出来一些教程链接，为什么要撸他们的一些链接，我就自己把它收集到一个面板上面去，然后就自己慢慢的去找到底做还是不做那么就是2天嘛，2天内翻出来一个16个项目，其实还有蛮多的，等到25这里吧，但我还没有添加上去。这也是我先找到的一些项目，填表流啊、社交抽奖流啊这一些，写脚本去做的这些东西，就你拿那些那些 Excel 表格做，我感觉蛮难的，因为就这一个表格最好的一个地方是什么？就是它能够去给你一个那种 AI 帮你写一个公式的，你可以想怎么样需要什么样的效果，然后叫 AI 帮你写，然后它自己就直接就导进去了，这个我觉得蛮好的。你看，就这个我感觉是蛮亮眼的。飞书完全可以去吊打一些市面上一些项目管理的一些软件，或者是说 Excel 省去很多的一些麻烦那它应该还是在 Notion 之下的吧？当然，在我这里它是第一的，就撸毛人的一个项目管理工具，它是第一的。对，这个是我要说的第一个。然后第二个的话，其实你说就前几个星期还是前1个月，打狗的话还能从 SOP 退下来去 BSC 那个链上面去打新了。其实现在我感觉都蛮难打了，我感觉已经 BSC 现在流动性太苦了，因为我现在就是一直在一级上面去玩。那我也知道一个，就是这个挖矿这个让我知道为什么这种挖矿的还好像跟那种 PVE 台子一样这种都是要去挖头矿才有一些利润，所以我的一个动作是叫停吧，不要再挖这个 BITZ 了，这个没有什么利润了。现在昨天也是没有什么利润。我看到一些真正在赚钱的人，那个时候是什么时候呢？就是他刚发出来的时候，应该是半夜，然后挖到早上或者是怎么样子，他们1个小时可能还能挖个0.4、0.5个币这样子。那个时候头矿应该是200人以内的，应该算叫做是头矿吧，就那些人挖到了才叫赚。就是然后是前天的。昨天吧，还是前天？昨天的下午，就很多 KOL 发了之后呢，然后就没什么利润了，难度就上来了呗。反正赚钱蛮难的，现在链上也难。
然后它是这个 ORE 的一个访盘嘛，ORE 的一个访盘，那个时候他们是很早的时候挖，然后他们就比较多，就昨天下午的时候看它那个币价还是25刀一个 BITZ 嘛，然后瞬时上过去160都上过去了。主要是它这条链，它又不是售链，人家跨钱进来还要那么麻烦，用那个跨链桥我都感觉我的钱都会被盗那种感觉，我感觉这是它一个起不来，外部资金进不来的一个原因，因为没有什么热钱在上面做打新啊。ABS 还好一点 ，ABS 出了一个1000万市值的金狗的那个链游，我觉得还那个绿色的那个 ABS 起的链比这个链还好，然后这个链也是快造了嘛，养牛的人舒服了。就他们讲说这个链是估值10亿，我觉得是不值，我为什么要在这个链上面去做打新呢？我想不明白。你看他们都在11个小时之前发，一颗在50到61左右，已经产出116.4颗。就这个不要玩，真的不要玩。我就讲一下我的一个感想。就昨天我还没有看呢，我还没有看这个区块链器，你不知道多少人在玩。那个时候看好像是980个人。哎，我还没有，就我找那个代币就那个叉去那个 DEX 上面去搜索它 ，GMGN 上面没有搜索到，然后还有那个 DEX Screener 上面也没有找到。所以我就感觉没有什么事情做，就挖一下嘛。没想到就花了时间也蛮久了，因为我很久没有去跑那节点什么的，我有点生疏了。然后跑1个多小时才弄好了，才挖上了。就是才发现这个挖矿其实跟那种 PVE 台子蛮像的。就如果说你那个内盘都射出去了，就相当于是这一个人家 KOL 们或者是一些不是 KOL， 但是那些连一级玩家都在，就像万岁这样子的一级玩家。都很早很提前知道了，就像是4-5个小时之前他们就已经知道了，你现在才知道，这个钱就没有什么可以赚的了。对，就是这样子，相当于这个盘都射出去半个小时了，你才想着说想上车，可能那个车就在中间可能在8万中间这些地方，你一上车就交。虽然说这个没有什么亏钱，但是总的来说真的是亏大了。我觉得跟那个时间相比，我真的太亏了，所以这算是我的一个感想嘛。第二个，那有什么办法可以去防止自己在时间维度或者是金钱上面是被交给呢？我觉得就是得快，必须要快，必须要赶在 KOL 们在微信上面或者是监控上面之前，比他们先知道，并且完成整个项目能不能上，能不能发酵起来，还有就是散户们买不买单，会不会来玩，这样子的一个调查判断。你完成了这个判断，你决定上了，其实70%-80%都是能够赚个几百亿的。对，这就是赚钱方法嘛。现在的一些短平快的一些赚钱方法那还有的话，就是最好的话就是写一个那种服务器上面去写一个那种推特的一个监控关键词的监控，比如说有人立马发了一个 mining 或者是 POW 那种证明机制就是出块挖矿证明这种，它一出来，然后就推送到你那个 Telegram 群组里面去，就机器人推送到你那个 Telegram 里面去然后就是你就能马上知道嘛。毕竟其实现在链上的玩家还是蛮多是比较依赖于一些微信群的一些传播速度嘛，但是你从微信群上面知道都可能是2-3手信息的，所以我觉得也很慢，但是这也是优势所在。如果说你可以去写一个这样子的程序出来，我觉得就是快人一步，就这样子给自己留一些判断能不能上车以及能不能发酵起来的一些时间太重要了，真的对一级来说，你快速的完成对一个标的能不能上车的一个能力真的太重要了，时间就是金钱了，因为别人交给你的时间就可能就只有0.几秒了，对，就是这样子。然后今晚的话就是再想办法去写这一个推特监控的脚本，但是还是第一次写嘛，还没有写起来。然后我会让这个机器人把那些打新或者是监控到的挖矿全都推过去那个 Telegram 群组那肯定你还要等到我把这个东西给搞定了之后，你们才可以享受到这个服务了。我感觉还得搞个把星期什么的，我代码能力完全是不强的，完全是零基础在学。对，就这样子。这个是我在写的一个推特监控的一个东西，也算是对最近的一个行情做一个自己的总结了。然后你们还得判断最近一些链游能不能玩那除了那个 Bitcoin 就那个 ABS 上面去出了一个盘子就现在要注意了，真的现在就要注意了。就虽然说它现在已经走凶了，就流动性比较差了，但是往往这个时候就能够出现，就打新能够出现很猛的东西，就我感觉就这个时候了。它是一个测试网都还没有发风头，它就有一个这个就那个 ABS 就出了一个市值就顶1000万的一个项目，我觉得往往出现这种很猛的东西就这个时候，所以说
从撸毛挤一点点时间出来了，我感觉要在一级练上去做一些事情了。你比如说是学习也好，去拿个20-30U出来去学习做投资打零斗，或者是抢劫些 PVE 台子抢跑，我觉得你做到2到3倍吧，都蛮不错的了，以小博大，然后又能学习到东西，最好开个2B嘛，天天都扫一下练，去学习一下。所以这个就是对近期的一个练上的一个小总结，就我个人的一个小总结。那撸毛嘛，就是找几个项目我就会提一嘴，然后一些具体的步骤呢，你们就自己去找一下怎么做的就 OK 了。那目前的话，就凭我的感觉的话，现在就是我感觉 Layer 1是比较应该多撸的，然后要去选一些有点潜力嘛，就你看得清楚他到底在做什么，以及这个市场会不会看好他，以及他会不会很吝啬的不发空投。就现如今我看出来的一个就只有这个 Recall， 还有就是这个 Focal Chain， 还有这个就是 Fluent， 还有这个 Fleek SLEEK Fleek， 对，都是 Layer 2嘛，我记得好像是 Layer 2的，所以这个时间内真的蛮头痛，都得去找一些零路的，然后去上脚本，蛮痛苦的OK 了，就大概是这些，那你们就记住一下嘛 ，Fleek、Recall， 然后还有 Focal Chain， 还有这个 Fluent， 这是我暂时是认为有毛的，而且我看现在好像很多人都没有太知道这几个链的，就我感觉蛮像的嘛，就你凭感觉来感觉的话，就是比较像那个 Initia， 还有就是那个 Sonic 就那个 SVM 的 Layer 1， 就 Solana 生态里面的一个 Layer 1， 就比较像这些嘛，就是就比如说是这种技术，然后它背后有蛮靠谱的一些 VC 在投的话，那基本不会搞得太难看了。对了，就这样子了。所以你说空投嘛，它一定会发。你女巫做得好一点，我觉得就能够拿到这个奖励了。可能一个号10U 这样子。那其实现在发空投的一些项目方，你可以看到蛮不好的。巴比龙一上来就跌那么多，然后胖点BTC 然后还有 MIND 这些项目方，我觉得发的蛮潦草的。就这样子，反正你正在撸的时候，这些项目方我感觉已经有窗口期了啦。我感觉他们可以等到这个 BTC 的第二波上来，美国降息的一个预期上来，他们再发空投，反正也够几个月给他们去做测试网了。其实他们开测试网的话，其实一般就是很快了。现在的测试网我看真的太快了。就之前看那个 video 还有一个就是是什么？就是海象其实也算快了。就这些项目的话，真的。他只要做好了测试网的发布，给他测试几个月，他就立马发了。因为其实你说一些测试网他发的很慢，我感觉是因为他们遇到一些什么财务问题，还是一些法律问题吧，就该能拿到的东西他拿不到，然后就拖在那里。因为其实一个测试网，你其实一个区块链里面发现问题，你解决其实还算是蛮好解决的吧。我感觉2个星期之内就能把一个漏洞给搞定的，我感觉。所以有些测试网我感觉其实还不算太会 PUA 了，所以多号上测试网我还是比较感觉有希望的。然后还有个就是你们还得去看那个同行嘛，就现在的话撸毛蛮少人在撸了，我感觉有些人真的退场了，就这样子蛮悲观的。但是我们也不要太悲观了，就站在了不为人知的一面，因为我们在做坚持的事情，就可以去等到下一个海象或者是一个属于你的一个10万人民币以上的级别的空投，我也还在等这个，我相信一定会等得到的，等它来就 OK 了。因为我从进圈到现在加起来，我感觉已经有十几个机会是能够暴富了。一级还有一个撸毛的，其实我都踏空过4-5个了，但我是新人嘛，没办法，要脚本技术没脚本技术，要多号撸又没撸上，现在就是还在等这个机会，相信跟大家一样，你们都一定会等来的。那 OK， 那这些就是以上今天的3点我要去讲的，给大家去告诉大家。大家在这边一起互相支持，那就是这样子。那如果你们要进微信群的话，撸毛的话就发我以往的照片，我以往的一些视频，那里面会有一些群聊的入口。然后一级打新的话，就在我的那个 Telegram 群组那里去聊吧，我也会在 Telegram 上面去分享一些打新的一些项目，一起玩。OK， 那接下来进入Gate 交易所的一个介绍的时间，就 Launch Pool。OK。那么然后的话就是介绍我们的 Gate， 那 GT 就是他们的平台币如果你是比较想多参与一些 Launch Pool 或者是 Launchpad 那你设有 GT 都是比较多一些优势的。OK， 那它的价格也蛮坚挺的，
就对一些就对比一些跟它一个层次的交易所，比如说你说是那个 Bitget 啊，或者是说一些其他交易所，就对比是它的一个平台币还是蛮坚挺的，就比较多大户是会在拿着。那 Gates 也是做了有12周年了，然后它是一个品牌做一个换新升级，对，然后他们的一些12周年线下活动也在迪拜开始，就4月30号，然后这一个推文也在这边，你们可以有兴趣是可以看一下，然后也可以关注一下这个 Gates 的华语频道的官推。那我主要讲的是这个巴比龙的空投的一个 launch pool， 就挖它的一个质押挖矿，然后有新用户的话才能够享受到这个 USDT 池子。如果你是还没有注册，但是你有想挖的话，可以走我的一个链接，我的链接就在我的简介那里，就评论区那一边。如果你有 BTC 的话，也可以去质押来做。那巴比龙的话，你们也可以先别卖，然后再去质押，再多拿一点。那很多人拿到空投之后，都会比较喜欢去做一个质押，然后再去上线这样子能够多拿一些巴比龙，就海象啊，或者是其他一些币种，一般 Gates 都会去上线，所以也蛮适合入毛的朋友的。但是前提我们要先把这个毛先撸到手。那它的年化的话，也是最高也是这个巴比龙的一个原生池子，对，那肯定是所有都一样的，我感觉。那我也出过很多期那个手把手的质押的一个教程，你们可以去翻一下我的一些往期视频的一些视频，手把手的。那他们还有一个功能就是 Gates 做了一个 Alpha 猎手去布局早期潜力币种，然后可以分得这一个$16,000就比如说你们是蛮喜欢去做一些一级打狗的，可以去挂一下参与，然后去自己看中了哪个标的，可以放一下放过去，然后这个奖值$16,000，如果你中了的话，那也有你的一份。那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其实你可以发现不止 Gates 在做这个活动，那币安也有做那个 Alpha 的一个界面。就我现在看来的话，好像市场现在蛮喜欢在一级链上去找一些热点，然后出个1000万以上的、几千万以上的这些美金的一些项目。就比如说这2天的 RFC 这个币种破1亿了，川木跟狼仔就那个杀破狼是拿到了100万美金的一个结果，一下就干上1%了。现在市场其实还蛮喜欢去抓这些热点嘛。那我一直在关注的 Midora， 它也在去拿一些空投的份额，出来去帮助一些 Launchpad 去做一些打新抬折的一些工作。但我看一下好像没有什么起色了，热点在哪里还是用户说了算。对，那这个 Alpha 猎手也是市面上的一些有用的一些链上的一些平台，你们就去关注嘛，就这样子。那它的一些规则也在这边。那没有注册 Gates 的话，那就先注册呗。那很多打新我也是蛮喜欢去参与的。OK， 那就先这样子，下一期再见，拜拜。